到工作了。在东马呢？刚刚听见你跟张东吵架了，怕你心情不好，想陪陪你。那一会儿陪我去个地方。好。在哪儿找到这个手办店？吃香龟。其实我每次心情不好的时候，都会来这里买手办。原来你们男孩子也喜欢买东西啊。那你现在来手办店是心情不好吗？没有啊，有你在，我心情很好。陆琪，来。哇，和之国的罗宾啊！这也太美了。林楠来了，哎，浩哥，好久不见啊！这位是，啊，这是我女朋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们俩可真有眼光啊！这可是今天刚到货的限量版的罗宾，就给你留了的，好多人想要，我都没给。靠谱，就说我从来没见过。哇，这也太好看了！罗宾的身材是好。那个，浩哥，算了，我不要了。算了，这限量版的。是限量版，不要了。哎，那你别后悔啊，我可给别人了。啊，不后悔。啊，不要了。老板，他不要啊，我要。好了，老板，转过去了。好嘞，收到了。那你稍等，我现在给你去准备包装，好吧？谢谢。其实也不用为了我委屈你自己的，还破费了。我尊重你的喜好嘛，毕竟我自己也喜欢。噔噔。这。怎么样？虽然送你礼物了，但是你看别的女孩子身材还这么好，我当然会吃醋。不过也好，现在成了限量款中的限量款了。